大家好，欢迎来到还是要发光。你们还记得耶稣诞生的故事吗？上帝差派耶稣来到了世上，是有特别的工作要交给他。耶稣不只是上帝的儿子哦，他还是生活在世上的人。耶稣在拿撒勒城长大，他的母亲是玛利亚，玛利亚的丈夫是约瑟。约瑟是一个牧工，约瑟带耶稣就如同自己的儿子一样，他教耶稣如何做牧工，照顾耶稣长大。耶稣在拿撒勒城学习着牧工，从男孩变成了男人。他的表哥施洗约翰住在旷野中，约翰的出生是为了一件非常重要的工作，他要让世人预备好心迎接基督，神应许的弥赛亚。他向人传讲需要远离罪恶并转向上帝。约翰告诉人们，他们需要受洗以作为生活改变的象征，洗礼也象征着人们的罪恶被洗去。他在约旦河为许多人施洗。约翰为弥赛亚的到来做好了准备。有一天，当约翰在为人们施洗时，耶稣自己来到水里要接受洗礼。当约翰看见耶稣时，他说：看啊，上帝的羔羊，除去世人罪恶的。当耶稣来到约翰面前想要受洗时，约翰感到非常惊讶，怎么会这样？耶稣从未做过坏事，他为什么要受洗呢？约翰对耶稣说：应该是你为我施洗才对，你反倒来找我。但是耶稣坚持要约翰为他施洗，耶稣希望人们看到他遵循上帝旨意的榜样。耶稣说：你这样做吧，我们理当这样遵循上帝一切的要求。于是约翰答应了为耶稣施洗。耶稣让上帝非常高兴，因为他选择做正确的事。你呢？你选择做正确的事吗？耶稣受洗时是耶稣开始传道事工的时候，他的洗礼表示他已准备好要去遵循上帝给他的计划。耶稣受洗时，奇妙的事情发生了，天开了，圣灵像鸽子一样降在他身上，又有声音从天上传来：你是我的爱子，我甚喜悦你。是上帝的声音。耶稣真知道他的父亲为他的顺服非常开心，这也让耶稣感到鼓舞。接着耶稣被圣灵带到旷野去受魔鬼的试探。耶稣在炎热且没有食物的旷野中走了40天，在这样又累又饿的情况下，魔鬼来到他的面前试图诱惑他，因为魔鬼想要毁灭上帝在耶稣身上的计划。撒旦说：如果你是上帝的儿子，可以叫这些石头变成食物。正在进食中的耶稣知道这是一个试探，他不能这么做，因为他知道为神而进食才是当下生命最重要的事。但是面对眼前的诱惑，耶稣也会挣扎，他最后怎么做呢？耶稣用神的话来回答魔鬼。耶稣说：人活着不是单靠食物，而是靠上帝口中所说出的一切话。即使耶稣非常饥饿，他抵挡了魔鬼，因为他真正需要的是上帝而不是食物。他让魔鬼知道他与上帝的关系远比眼前的诱惑更重要，但魔鬼并没有放弃。魔鬼又带他进到圣城耶路撒冷，让他站在圣殿的最高处。撒旦说：如果你是上帝的儿子，就跳下去吧，因为圣经上说上帝会差他的天使用手托住你，不要让你的脚碰在石头上。这次耶稣依然用上帝的话拒绝了魔鬼的诱惑。耶稣说：圣经上也说不可试探主你的上帝。撒旦不死心，他决定再试一次来诱惑耶稣。魔鬼再带耶稣来到一座极高的山上，把世上万物及其荣华富贵展示给他看。撒旦说：如果你俯伏敬拜我，我就把这一切都给你。耶稣再次拒绝了魔鬼的诱惑。耶稣说：撒旦走开，圣经上说要敬拜主你的上帝，单单侍奉他。于是魔鬼离开了耶稣。这时有天使前来伺候他，耶稣很清楚魔鬼的目的，他想要毁掉耶稣的生命却没有得逞。耶稣受了试探，但他从未犯罪。耶稣用神的话还有坚定的心去回击魔鬼。小朋友，你知道吗？当你出生在这个世上，上帝已经安排你有一个美好的生命，他有很多很多不同的经历想要等着你去完成。但是呢，有人呢就想要破坏这个计划，这个人就是魔鬼，他想要用一些事情
去诱惑你，去试探你，让你远离上帝的道路。上帝知道我们的生活会遇到很多诱惑，或者是会遇到一些软弱，这些诱惑跟软弱可能会使我们犯罪。耶稣是一个从未犯罪的人，这就是耶稣来到世上的目的，他是要拯救我们脱离所有的罪恶。你还记得施洗约翰所说的话吗？耶稣是上帝的羔羊，就像是逾越节的羔羊一样，代替我们所有的罪恶。耶稣为了你和我钉死在十字架上。今天我们也可以邀请耶稣来到我们的心中，并求他赦免我们的罪。当你愿意接受耶稣成为你的救主受洗时，我们的生命也可以得到洁净，成为新造的人。最后让我们一起来祷告。亲爱的上帝，我将我的生命交给你。可能我的生命当中会遇到许多的诱惑跟困难，但是我知道我倚靠你就不用害怕，我知道我倚靠你就不用担心。耶稣，谢谢你为我们钉死在十字架上，为了洁净我们的罪，成为那代罪的羔羊。谢谢你这样的爱我们，我们也要将我的生命完完全全的献给你。小孩祷告是奉耶稣基督的名祈求，阿们。还是要发光，我们下次见。